陈春雪的出现让张新桥激动不已，本以为天各一方的亲人此刻竟然出现在眼前，他无比的欣慰，他多么想冲出去和女儿团聚，但是他知道自己不可能活着离开这里了。千言万语都在心里，却只能无声地诉说。他想告诉女儿，今后的路只有靠他自己走下去了。无论发生什么，一定要坚强，一定要好好活着。因为只有好好活着，一切才有希望。虽然听不到父亲的声音，但陈春雪知道他们将就此别过，也许只有来生才能再见了。谢谢你，你完成了我最后的心愿。我很遗憾，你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我欠你一个人情，如果以后有需要的话，就在城隍庙前汽车站边上的留言板留言给无锡来的七哥，写下时间地点，我就会出现的。我记下了。
张新桥的死讯传来，织田无言以对。他想到了铃木，也许只有这个和他一样关注着张新桥的人，才能明白他此刻的心情。铃木君，我是织田，有件非常不好的消息要告诉你。张新桥死了，我在医院布下的埋伏没有起到作用，他的女儿没有出现。是，我也感到很遗憾，对你我来说都是巨大的损失。我知道。是。一个不怕死的民族是多么可怕，织田感到后背一阵阵发凉。藤野，到我办公室。张新桥虽然死了，但抓捕陈春雪的线索没有就此中断。陈生有没有告诉你，他为什么离开哈尔滨到上海来？铃木问话中提到的陈生，究竟是什么人？陈生，陈春雪。织田的脑子里逐渐形成了一个大胆的推测：这两个人之间是否存在某种特殊的联系？陈生。队长，你找我，马上派人到哈尔滨查一下陈生的资料。陈生，这个人和张新桥有什么关系吗？铃木不告诉我们的秘密和这个陈生有关系，而这个人和天门人梁介都有关系。张新桥死了，我一定要弄清楚这个人的情况。他们不告诉我们，那我们就自己查。向妹，哎，你过来一下。明天你去趟小雪那儿。干什么？你听我说，你明天去他那儿，不要进门，就在门口等着。如果他出门的话，你就跟着他。怎么了？干嘛跟踪他？他爸爸死了，这对他是个坎儿，我怕他想不开。嗯，我明白了，大姐。监视为主，一定不要冲动，瞬间的机会不是机会，我们不能冒险。一会儿我们分头行动，你去宪兵队守着，我去织田的军官公寓看看，也许能有其他机会。这样也好。
军队果然有问题，居然在对面。什么事？调查陈生的人已经上车了。另外，日和商会的会长于信业想约您中午一起吃饭。日和商会？这是一个亲日的商会组织，成员都是很有实力的中国商人。这是请帖。请我吃饭？什么意思？于先生，找这样的一个特殊的环境，一定有特殊的事情要跟我谈吧？织田先生不喜欢这样的地方？不，我很喜欢。说实话，很久没有吃到这样的料理了。这让我想起了在东京的日子，每天下班过后，约上一个晚辈，找一家酒馆，不知不觉离开那里很久了。啊，来，于先生，请我来，一定有要事相谈吧。说吧，需要我做什么？请问洗手间在哪？前面直走，左拐就是了。啊，谢谢。不客气。
国日和商会是以维护帝国利益为己任的，只要你肯配合我，我就送你橡胶厂30%的股份。到时候，有人会出来检举，说橡胶厂私通抗日分子。到那个时候，就由您出面。我出面抓人，将工厂没收，然后再低价转给你。是这样。我会安排很多的证人，织田先生，你只要按照正常的程序抓人、没收、拍卖就可以了，没人会破坏这单生意。我毕竟是日和商会的会长，做这种事情没有任何的风险，这样橡胶厂就可以为帝国服务了。织田不禁想到，怪不得中国人那么恨汉奸，这种人太没有骨气了。于先生，您这是一本万利的生意啊。不是我，是我们。好，是我们。没叫服务员啊。等一下，来人！这就叫唤了，你本事大，看不上我们，可干什么呀？还老让我们给你擦屁股。哎，今天要不是香妹在，你是不是就死在里面了？二姐，少说两句吧。对不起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不过是不想给你们添麻烦，这毕竟是我自己的事情。这是你自己的事儿啊？那这要是你自己的事儿，你早说呀。为了保你啊，我连服装店都给搭进去了，弄得现在无家可归。你们说我是不是脑子里进水了？宝珠，别说了。就许他做不许我说呀。我欠你的，我何止是欠你的，我欠的人多了。爸爸死了，他的仇我到现在还没替他报呢。那个织田，他天天的躲在宪兵队里，我守了他7-8天了，可是今天好不容易有那么一点机会，却被我自己放过了。
我恨呐，我恨呐。我们都是一样的，我们心里都充满了恨。可恨的日本鬼子欠我们所有人的血债。你们先回房吧，我陪小雪坐一会儿。我们有一样的目标，为什么不能合作呢？就是我干的事情风险太大了，我真的担心。从我们杀第一个日本人的时候开始，我们就已经没有退路了。与其零零碎碎杀一些小鬼子，还不如轰轰烈烈干点大事儿。咱们联手，事情就能做大。你看，宝珠那么漂亮，那么风情，很多时候你是需要用女人的姿色来解决问题。香美从小习武，练武世家，她的拳脚不比男人差。我是最没用的一个，但是我不怕死，不会拖累别人。张老先生走得那么远，你想报仇，多几个帮手不是坏事儿。你看法院那次就是很好的证明。谢谢大姐。你想吃点什么？我去给你煮个糖水蛋。好啊。你真像我妈妈。不好意思，我比喻错了，不太合适。这话你都敢说哎？他会不会生我气？不会。以前我惹他生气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说：“妈妈，妈妈，求求你了，原谅我吧。”他就一点脾气都没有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有听到了没有？有没有？哎，小妹，你是怎么加入沙兰花的？我是不是问错了？你要是不愿意说，就当我打了哈欠。其实没什么。我的家在衡阳，从小我就跟哥哥一起长大，他也是我唯一的亲人。后来哥哥去当兵，部队就扎到了我们村，一下子我就有了好多好多的哥哥，他们每周都会来，我们就好好的狠狠地打吃一顿。哎，要唱就唱《大刀进行曲》。好了，大刀下，鬼子们的头上砍去，全国爱国的同胞们，抗战的一天来到了，抗战的一天来到了。
是日本鬼子来了，哥哥们就去城墙上打仗。那时候满城飘来的都是臭味，是那种很臭很臭死人的那种臭味。我想哥哥，可是我真的不想看到那样的哥哥，你们实在太臭了。终于有一天枪声停了，我就去城墙上找哥哥，到处都是血，我在城下的尸体堆里找，在老百姓的担架上找，可是我什么也没找到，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看来小雪的那次袭击让织田提高了警觉，他每天两点一线，随时都有严密的护卫。我们现在没有任何的机会。那天刺杀织田的时候，有一个中国人和他在一起，这个中国人自称是日和商会的会长。日和商会的会长？对，他们那天正在商量怎么样吞并中华橡胶厂的事，说是要找人诬陷工厂，说他们私通抵抗分子，然后再由宪兵队出面没收工厂，再转让给这个会长，而织田可以从中拿到30%的股份作为好处费。这个日和商会是个亲日的商会，这帮汉奸说起来我就恨。你说中国要是没有那么多没有脊梁骨的汉奸，那日本人他也不会这么得心应手啊。所以呀，汉奸和日本鬼子一样该死。说远了，回到织田呢。等一下，我们为什么要杀织田？那不仅仅是因为他杀了小雪的亲人，更因为他是侵略者，是敌人。那个织田既然躲起来，我们没有办法抓到他，我们就从他身边的人下手。那个日和商会的会长不是和织田合作，给织田送钱吗？我们就把他干掉，断了织田的财路。慢走。什么事啊？哎，兄弟，有火吗？借个火。借个火。嗯，哎呦，你这车不错呀，是美国车。兄弟有眼力劲儿啊，我这宝贝纯正的美国货，这以前可是美国领事馆的车，好家伙。是吧？那我能看看里面吗？下车，这车归我了。行，回去吧。来，走吧，走吧，慢走，走吧。哎呀，哎，先生，买烟吗？去，去。进去。队长，于信也有消息了，他被绑架了。绑匪给他老婆打过电话，
让他准备20万赎金，再点交钱，另行通知。于新野的司机说，绑匪是男的，有枪。根据他的描述，应该是自动手枪，不是常见的左轮。你的意思，会不会是76号那帮家伙出来打野食了？于新野是日和商会的会长，他们不敢。橡胶厂的事情进行得怎么样了？我一直在等于新野的安排，可是他现在这个情况，看来只能停一停了。你认为这件事跟橡胶厂有关？但愿只是个意外。我认为，如果是橡胶厂的人做的，没必要绑架于新野，他们应该杀了他。也许我太过于敏感了。哦，你抓紧时间派些人手去往于新野家里，盯着他的家人，看看绑匪后面怎么做。可是赎金怎么办？像这种商人，手里有的是钱，让他的家里人自己安排吧。电话局会记录所有转到这边的电话的拨号区域，我们也会记录下所有的通话。钱准备好了吗？我明天就去取。能让我先生跟我说话吗？现在不行。我怎么确定他在你们手上没有受到伤害？会有人给你送来证明的。至于伤害，拿到钱就没有伤害。会再来电话的。你们是谁？为什么绑走我丈夫？喂，你听好了，我手里有你丈夫勾结日本人侵吞中华橡胶厂的书面文件。要是你敢耍花招，我就把这一切公布于众。我想这是你跟日本人都不愿意看到的吧。知道你们出得起，我对你丈夫的命不感兴趣。把钱准备好吧，到时候连人带证据你都能拿走。记住，钞票不要连号的。电话局吗？查到没有？哦，好的，明白了。刚才那个电话是从四川路那边转过来的。能确定是哪部电话吗？啊，是公用电话，四川路西街口。要派人去吗？来不及了。太太太太，有人送来一个包裹，说是给先生的礼物。
我好了，可以去银行了吗？嗯，走吧。伤着了吗？没事没事，好了好了。阿姨，真对不起。前面的电话亭，打下面这个电话号码。有零钱吗？干什么？我要给家里打个电话，我忘记告诉佣人不用做饭了。你有吗？我们通过电话。你想怎么样？你身边有日本人？明天日本人会不会也去教授公园？你听好了，我不愿意跟日本人打交道。明天的安排作废。吴妈，你急什么？你到底想怎么样吗？支开呀！你仔细听好，我下面的话只说一遍。哎，别别别！你们干什么？听话，送你回家。别，放了我吧！啊！哎，放了我吧！队长，胶中孤院那边已经布置好了，今天一定要抓住勒索者或者于信业，两者必得其一，必要时可以通通消灭，绝不能把橡胶厂的事情传出去。
你去哪儿？那个，我去倒垃圾。佣人没来，家里味道太大了。我去。不用了，你不知道在哪儿，还是我去吧。怎么办？
似曾相识吗？主内就是在走出汽车时被人刺杀的。先别慌，你遇人了没有？宝珠，快把钱收拾一下。来，快把钱收起来。大姐，你去开门。来了来了。真死了，真死了，爸爸妈妈还有弟弟，全村的人都让日本鬼子给杀死了。我想回去没几天，日本鬼子就来了，把埋家户的敲门，把他们都带出来，快快！我弟弟还睡着，他们也没放过，我还以为他们是要抓藏在村子里的国军，可鬼子什么也没有说，把全村的人都赶到打谷场的空库房里。快点，快点，起来，
家，他有几十下去的，我才没有被杀死。我弟弟我眼睁睁看着他被杀死，可我却一点办法都没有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整个南京就是这样被毁掉的。阿梅，我求求你们，让我嫁入沙老花吧！我求求你们了，快起来，阿梅，快起来！我求求你们了，我求求你们了，起来吧！我要杀光所有的日本鬼子！都查清楚了，于新业的老婆被他们利用了，他在银行背着我们实际取走了40万。昨天我们在胶州公园的时候，劫匪从他那儿已经拿走了另外的20万。不过没关系，所有的钱都有记号，只要他们使用，迟早会露出马脚。当年和人一起谋杀了小雪的亲生父母，小雪在海军公寓那次就是针对他去的，只可惜那天出现了差错，小雪杀错了人。原来是这样，我还挺奇怪的，小雪怎么不和张老先生一个姓呢？啊，我们老爷是小雪的养父，当年小雪的父母去世后碰见老爷，老爷就收养了她，说这些都是缘分。是啊，都是缘分。算了，说远了，小雪的事情以后有机会她会说给你听。嗯，您还是给我讲梁介吧。